好，欢迎收看这一集的关于美国医疗体系的视频。这一集我们的主题就是讲，如果你没有医疗保险的话，怎么看病。首先，我丑话说在前面，我这里面的一切假设前提都是可支配的钱是有限的。如果你有花不完的钱的话，你不需要看这一集。在具体说怎么开始看病之前，我们先来讲你怎么才能拥有医疗保险。通常分3部分，第一就是从雇主那里提供。如果你有一份正经的工作的话，雇主是要给员工买保险的，尤其是新出台的 Obamacare 规定，当你的公司的规模员工达到一定数量之后，这个是强制要买的。如果你家里比如说有孩子、老婆什么没有工作，他没有自己的雇主的话，都是可以通过企业那方面来买的，当然是一般来讲要加钱。这样的话，他就留下了2块大的 gap， 一个就是失业的人，那你的保险怎么来？另一个是老年人退休了不工作，保险怎么来？所以政府会提供 Medicaid 以及 Medicare。Medicare 是给退休的爷爷奶奶用的。申请 Medicare 的一个基本条件是65岁，当然会有一些例外。所以如果你小于65岁的话，你是不可能有 Medicare 的。所以你只可能去申请 Medicaid， 但是这个具体还要和你的移民状态也有关系，所以我会在下一集来专门讲 Medicaid 和 Medicare 政府保险计划。第3就是市面上也有商业保险，你是可以自己去购买的。这个我曾经查过，我没有买过，因为价钱非常的贵。我印象当中那时候我们家的房租是450块钱一个月的时候，买一个人20出头的保险就要400多块钱一个月，这也就为什么我没有自己买过，因为实在买不起。我不知道 Obamacare 出台之后，这个会不会对这个价格有影响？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自己去保险公司要一些那个 quote 来看这个价钱。然后我们来看，如果你有保险的话，医院是怎么收钱的呢？病人去看病的时候，你先在口配先付给医院以及医生。医院医生帮你看完之后，他会把所有给你提供的服务，就病历之类的，提交到医院的 billing office。他们专门有一个人叫做 coder， 就是他们会给每一项服务附加一个代码，这每一个代码对应的就是保险公司将要包的一个服务，然后把 code 了之后再 bill 出保险公司，保险公司再付钱给医院。我为什么要提这个 coder？ 因为有时候他会出错，或者说他用这种方式 code， 保险公司不包，但他换一个方式来 code 的话，保险公司就会包。我遇到过这样的情况，这就是为什么你需要每次收到账单时候，即使你有保险，也要稍微看一下他付了什么钱，他什么钱没有付，他没有付的钱是不是有可能他是应该要付的。在他送到保险公司之后，剩下你的 deductible以及或者是不包的账单就会发给病人来付，这是整个付账的一个过程。你来看，这是一个相当复杂的过程。然后我拿来一个我的医疗账单的一个样本来给大家看，这是我当时做了一个很简单的检查，抽血化验而已。医院像保险公司要价要61，事实上呢有一个 network saving。 什么叫 network saving？ 就是保险公司作为医疗服务购买的大客户，他可以拿到一个团购价格，保险公司就当场给他砍掉了41块钱。医院他要价要61，实际上他只被付了19块6毛4。你可以看见这个差价有多大。我说这个的目的是，如果你是自付费去看病的话，你要付的价钱就是这个价钱。如果你有保险的话，他们能得到的价钱是这个价钱。这个体系是非常不公平的。来看，比如说他要向保险公司收錢，这个过程是这么复杂，有这么多 overhead， 他应该是收到更多的钱才对。而自付费的过程很简单，你的收钱的这个成本就要低一些，反而你要向自付费病人收的钱更多。我觉得这是一个不公正的方式，这就是我觉得这是美国医疗系统最诟病的一点。你至少是统一的定价吧，或者你不要对有保险的顾客，你没有保险的顾客有这么严重的价格歧视。我们来讲省钱，就像我开始说的，首先我不建议在医疗服务上面省钱，因为这是性命相关的事情。第二，我这一系列的假设前提都是你的钱不是花不完的。当我们需要来衡量这个
价格以及服务以及我的健康这3方面的关系的时候，我还是希望能找到一个平衡点，既不会让我的钱包过于受损，也不会让我的健康过于受损。这些我讲的情况是你的情况不是很严重，如果是大病的话，还是自己去衡量这个价格以及价值之间的关系来去做这个选择。如果是你需要去看病的话，去 walk-in clinic、urgent care 这2个地方我在前面都讲过，他们会比大的医院要便宜一些。还有一个地方我之前没讲过是 health department， 这个是等于是政府的一个机构，有点像卫生局还是卫生所这样的机构，他们那里会有一个小小的 community clinic， 具体在哪里你要去搜索你当地的 health department， 看看有没有这个 community clinic， 它的价格要比外面的私营的医院要便宜。第二，像我刚才讲的那个价格是如此的不公平，就自付费和有保险的价格是差别那么大的话，当你收到账单的时候，或者如果医院让你提前付钱的话，可以跟医院讨价还价，说我这是自付费病人，你们有没有折扣？据我所知，多数都有。第三，如果当你最后收到账单，你觉得是非常多的钱的话，可以打电话给他们 billing office， 问能不能分期付款，或者有没有什么 program 可以来帮助低收入的人来付医疗账单。我为什么要提这个低收入的有没有什么 program？尽管对于外国人来讲，你可以申请的政府的这些医疗救助的项目是非常有限的，但是有一些医院有可能会有一笔私人基金来帮助付不起医疗账单的人来付钱。他一般的要求就是对你的收入水平有要求，有的地方还会对你存款水平有要求，你家里有储蓄的话，他可能就不能付。所以你可以问 billing office 他们有没有这样的program 你可以来用。第4点就是来美国之前做好准备，我上一集提到的，比如把牙齿弄好，有虫牙有智齿的话先拔掉。我拔过1颗智齿，拔智齿的费用是400美元，然后还有 X 光花了100美元，止痛药吃了我几十块。如果有这些隐患的话，先在国内处理好。智齿出问题这个事情，我见过很多人最后都很心疼的花这个钱去拔智齿，因为我知道在中国要做这个事情的话要不了这么贵。还有我上一集提到的配眼镜的事情，300美元一副眼镜，我觉得是很贵。当然你可以去网店去配相对便宜的眼镜。我配过网店的眼镜，总觉得镜架不太合适，没有办法试，所以我还是愿意到实体店去配眼镜。所以这些东西你在来美国之前准备好，这都是可以省一些钱。最后我要讲的是，尤其是我知道我的观众多数是年轻人，如果是留学生的话，20出头确实对健康保险的需求程度没有那么高，因为那是大概是人一生当中对医疗服务需求最少的时候。有时候有点小毛病的话是可以通过非处方药物来解决的，但是对于我们外国人来讲，去买非处方药心里总是会很打怵，因为这些药物的名字都是从拉丁语来的，英语也不怎么学，所以就要从头开始学起。我不会通过互联网来告诉你什么病应该吃什么药，我觉得那是一个很愚蠢的做法。但是我可以告诉你，你可以怎么办呢？每一个药店都会有他的药剂师，你去向药剂师咨询你应该吃什么非处方药 over the counter medicine。 我觉得美国的医药行业的运营要比中国正规的多，他们都会有执照的药剂师就在店里一直来回顾客的问题，就说我在美国接受到最好的客户服务，包括你买药的时候有任何问题你都可以跟他说我现在有什么毛病，然后呢我想能不能找什么非处方药来吃，我希望能解决什么样的问题，然后你同时还要告诉我这个药物的副作用是什么，怎么来应对副作用，我都会去问。在我买非处方药的时候，他们给的回答是相当的专业的，所以我给了几个词汇，我觉得是常见的描述症状的英文词汇。 headache 头疼， heartburn 就是胃酸， allergy 是过敏， allergy 很常见，cold 感冒。对于这个，然后他就会告诉你，你如果想解决你的 symptom 的话，你需要去吃什么药。他说的药你不熟悉，直接问他，把名字写下来，或者让他带着你到货架上去找，甚至他会告诉你有几个选择，哪一个会效果好一点，哪一个见效果快一点，哪一个慢一点，哪一个副作用小一点，都会告诉你。但是就是你要问。第三，你在买处方药以及买非处方药的时候，都要告诉他你有什么过敏的，或者在以后看医生的时候，医生也会问你有什么过敏的。
我这里写了2样，就是常见过敏的药物的名称，一个是青霉素 penicillin， 青霉素中文又被翻译作盘尼西林，所以这个很好记。第二个是磺胺类药物，磺胺类药物他们口语就叫 sulfa， 如果你去查词典的话，查出来是好长一串词。但是他们口语就叫 sulfa， 也很好记。其余的话，如果你知道你对什么过敏，自己查字典查出来的英文词，在你去看病、去配药的时候，都拿给他们看，他们就会明白。不要担心自己英语不好，所以不敢去交流。美国不会说英语的美国人都多的是，美国至少有1000多万美国人不怎么会说英语，或者说不好英语，他们一般说西班牙语。所以不要担心自己的英语不好，然后不敢去问问题啊，不敢去交流。对于这些从事服务行业的人来讲，他们接触了太多英语不好的人，多数中国留学生的英语已经足够好了，勇敢的去问。第4，我要给的一个很严肃的建议就是你不要带非处方药到美国来。我知道会有很多人会带这样的药物，我觉得这样会比较安心。我为什么这样建议？因为就在2014年夏天，美国海关查到一个来自中国的游客，他带了很多甘草片来，甘草片当中有一些可卡因的成分，这也是中药市场上不规范的一点，有一些可卡因的成分。美国海关查处了，他把他以贩毒的罪名拘留，当场遣送回去。同时，你5年之内不能入境。美国的非处方药市场是非常规范标准的，我觉得运行状况要比中国的药物市场要好很多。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要做这一章的原因。我觉得只要你愿意去了解这个方面的信息，是有大量的信息你是可以学的。冒着这样的风险，或者是为了自己一开始的安心，从中国带药物，尤其是中成药，你的风险是很大的。我觉得这样的行为是很不值得的。只要你去问，就会有相应的药物，这个感冒发烧都是没有问题的。我们下一集会讲，在没有商业保险的情况下，有没有什么政府医疗救助这方面的计划可以申请。如果没有看我前面这一集的话，点回去看，下一集会在下个星期六推出。拜拜，我们下次再见。